妈妈，你快快点！哎，好的好的，我快点啊！别看妹的份。什么时候我的份了？这哪个点都买茶，难喝的要命，下次别来这家了。好好好，下次妈妈再换一家啊！来来。也就家家能享受妈妈这种温柔。妈妈，帮我拍个照吧，我要让同学们看看我的幸福生活。好的，宝贝。哎呀，妈妈，这样拍，真笨。臭佳佳，妈妈这么偏爱你，还这样子讲话，真没良心。二天，妈妈，哎呀，宝贝，快起来吃早餐啦！哇，谢谢妈妈，你对我真好。妈妈，我的早餐呢？在外面呢，自己去吃吧。豆豆宝贝，走，妈妈带你去农场摘樱桃啊！樱桃。樱桃回来了，佳佳快来，我们摘了好多樱桃和西瓜。豆豆宝贝，你自己吃就行了，别管他啊。妈妈，你热坏了吧，赶紧吃口冰西瓜。豆豆这丫头的嘴果然不错，接着也让佳佳吃点记性。哎呀，西瓜难吃死了，不喜欢。妈妈，我帮你下班。哎呀，不用，豆豆宝贝，快过来，妈妈给你敷片面膜啊，晒到一天的太阳，别把皮肤晒伤了啊。妈妈，你真的好爱我啊！这下知道错了吧，豆豆宝贝，来。是妈妈从来没对我这么好过，真希望天天这么幸福啊！